畅享年轻无极限，统一冰红茶。Thank you. Thank you. It's very much great to break. 好，观众朋友们，接下来我们继续给您直播 BTV 杯国际斯诺克北京邀请赛 B 组第二场赛事，苏格兰选手马奎尔迎战北爱尔兰选手艾伦，双方第三局的比赛。第三局是马奎尔来开球。在前两局的比赛，应该说马奎尔的状态还是相当的不错啊，延续了昨天的神勇，目前是2-0领先于艾伦。在第一局他单杆48，第二局是单杆73，两天的比赛单杆最低的就是这杆48哈，对，剩下的都是50+的表现，是确实是状态非常好。以目前艾伦所表现出来的状态，他这场比赛前景堪虞啊。对，现在是可以看到这个马奎尔是非常认真，嗯，每一杆球2-0领先他也不放松，因为他知道艾伦这种强势攻击型的选手，你一旦让他找到了手感很难打。是，这场比赛如果马奎尔真的能以3-0取胜的话，那基本上他99%锁定一个四强的席位，两战两胜，而且手握6局的净胜局，基本上没有问题。即便形成连环套，他肯定也会以小分的优势来晋级。艾伦要尝试进攻，击打红球的右侧中带，哦，打底带，哦，漂亮，好球。这个是艾伦，这才是在状态的艾伦。希望艾伦能够通过这一杆的精准，迅速找到自己的手感，把状态调整好。艾伦的特点就是在别人认为不可能的情况下，他抢攻获得机会。强烈的低杆，弹一过。艾伦的妻子呢，也是前女子斯诺克的世界第一啊，是拿过 IBSF 女子世锦赛的冠军啊，瑞妮·埃文斯啊，年龄上比她大4个月，他们两个人经常可以在一起练球，可能对她也有一定的帮助。嗯，中单，没问题。6。连续通过小分值的彩球来进攻，所以分数啊上升的比较缓慢。打一个定杆，叫到篮球的左上角的底带，底杆退回来，叫红球堆右下角的那颗红球，停在这边，刚刚好，好的，左下角底带。啊，两颗球都有下球，你选择中间这颗。The team。高杆。现在才来叫这颗红球，打掉这颗，那么红球队左下角的这颗红球也就可以打，右下角的通路也就通畅了。对，应该说马克艾伦呢，也是自丹尼斯泰勒之后，北爱尔兰再次出现一位非常优秀的选手。泰勒就是戴着眼镜打球的那位老将，可能资格老的球迷对他会有一定的印象。嗯，人人送眼镜蛇，对，而且拿过一次世锦赛冠军，是决胜盘，决胜盘抢黑赢的戴维斯，对，应该说那次的比赛也创造了英国 BBC 的收视记录，对，应该是在1985年。力量稍微大了一点，稍微大了一点，应该还有机会击打。34-0，打的爆。
看看准度，没问题。篮球交的刚刚好 35。地杆轻轻一点。40。现在这个红球队，艾伦只需要再找到一个合适的机会，再轻轻震散一点，那么这盘球艾伦就很有可能能够超分。对，至少打到超分。对，那么也就是说现在这个关键点就是艾伦的针对于这个红球队的看如何处理啊，什么时机把它整个震开。现在这个红球队这个状况就谈不上炸球了，只要震散就可以了。对，忘了，应该说这个角度教的不是特别好。现在如果不去 K 红球堆的话，下一颗进攻的红球他现在还在寻找到底是哪一颗。再看看了看这个最右侧的两颗红球有没有可能能够传自然角。对力量不够，想叫最右侧的这颗红球的右下角地带。48，没有办法，还是想传一下。有自然角吗？这杆球如果要打的话，可以连打带方。我传下了，我可以利用小分值过渡；传不下呢，你也不是特别好打。对。啊，好球！传一下，传一下。看得非常的准，运气也不错，正好把黄球踢到了袋口。49，再看一下啊，这个线路确实拿捏得非常的精确。49-0，不过有几杆都是利用黄球来过渡，所以说现在分数显得还不是那么高，还没有达到超分。